帝女花是奠定香港粤剧文化基础的重要戏宝，描写明朝崇祯末年长平公主和驸马周世显的凄美爱情故事。由唐迪生改编的版本，后来就由著名粤剧演员任剑辉和白雪仙组成的先凤鸣剧团，在1957年的6月7日在香港利舞台作首演。作为粤剧经典戏宝，在1957年选择利舞台作首演可以说是最适合不过，亦都贯彻任伯的风格。那个触觉是很前卫，对剧场的设计、或者对整个整体环境的要求是会有，能够静心不受到骚扰，有一个好的 environment 给他。利舞台当时我绝对相信是真的香港一个非常前卫和一个非常完善的设计。为了纪念《帝女花》首演65周年，有团体重回由利舞台改建而成的利舞台广场举办展览，期盼俾下一代认识粤剧。相说含章傍玉楼，千年合抱未曾有。但愿年离青葱在，不向人间。老白头老臣回忆啊，向自暗定三生约，混乱七八不说你占我头啊，怀持公主的别凤台，死后不需再占求和不断事，还需要债。